顶尖高手的必杀技扫面法。那我们这题来说，它你看它这题来说是一个不对称的不对称的那个形状。的确真的，如果对称的速度来说一定有减，不对称的不一定哈。它又有一公怎么样？没有哈。那这个是我们群组里面陈延安哈提出来的哈。那我们来解，来我们开始吧。好，这个二六过来，这个六过来，这个六上来，这个六上来，这个就是什么？六，好，再来呢，这个五上来，这个五过来，这两个有五，所以这不能有五，这不能有五，这不能有五，这个就是五。那有我们动态小面，我们可以 B, 知道 B 属力是什么，四六配。哦，后面可以求证哦，因为动态扫描嘛，如果有对动态扫描有兴趣的，可以跟我联络，因为我不拍动态扫描，因为动态扫描要当面讲或怎么样哈，才听得懂哈，或是要用 PowerPoint 哈 ，OK， 那我们继续吧。好，再来呢，这个啊，这个六过来，好，没有没有，这个六上来，这个六下来，这个就是什么六。OK， 再来呢，这个五下来，这个五过来，这个就是什么五、哦？好，那我们来看 B2 是什么配？五一配，五一配哈。那这边不知道放哪里而已哈。那我们看第三宫，五一配六多疑的。那我们来看第三宫哈，第三宫来说哈。来，我们这个四过来，这个四上来，那四是不是换这两个而已？那是七四还是四二六？交集是什么？四六配有没有？跟我们刚刚说的开头就说的，他们 B 所以是四六配有没有？有没有不谋而合？动态扫描法是真的很强很强的哈。好，那我们看四过来，这个四过来，这个就是什么？是 OK。那我们来看第六宫哈。第六宫这个九过来，哈，那到底是九一还是九五？交集当然是什么九五配，所以 A two 是什么九五配？这个就是什么九 ？OK。那再来呢？我们看第七宫哈，第七宫来说，这个五过来，这个五过来，我们就可以判定 S e 是什么八五配，八五配，这个就是什么八 ？OK。那我们来看第六列哈，这边不能放二，这也不能放二，这个就是什么二。那再来呢，我们看一下哈，这个三杀下来，这个三过来，这个一定有三，所以这边不能放三，这个就放什么三 ？OK。那这边呢，差一个就是什么七。好，那我们再来呢，这个七杀上来，这个就是什么七 ？OK， 那我们来看第三宫哈，这个九上来，好，那我们就可以知道 B 数力是什么七九配嘛，要么七九，那这边不知道放哪里而已哈。那再来呢，我们看这个七杀下来，这个七杀下来，这个就是什么七？OK， 那再来呢？我们看第二行差多少？四九哈，这边有九就放什么四，这就放什么九。OK， 那我们知道 B1 是什么配？三四配四三哈，那这边不能放四，这也不能放四，这个就放什么四。OK。啊，那是三配七多疑哈、啊。那既然七多疑表示什么配？二八配，二八配哈、啊。那这边也不知道放哪里哈、啊。OK。好，那我们看第八宫哈、啊，这个九杀下来，到底是六九四还是三八九？那交集是嘛？九四，所以 B B two 是什么？九四配，九四配。OK。那我们看第八宫差什么二七哈，这边有七就放什么二，这就放什么七 ，OK。
啊，这个七炸过来，这个七杀过来，这个七杀下来，这个就是什么七。哦，再来呢，这个二杀下来，这个二过来，这个二过来，这个就是什么二。好，再来呢，这个二上来，这个二下来，这个就是二。再来呢，这个二过来，这个就是什么二。好，再来呢，这个二上来，这个二上来，这个二过来，这个就是什么二。二怎么样？冰狗了哈。那我们知道 A3 是什么配？四七配，四七配，四七配哈。那 B3 是什么？我们刚刚说的四六配，这边不能放四，就放什么四？有没有？我们看一下，四六，四六，四六 ，OK。啊，那我们看 B2 是什么？九四配，九四配，这个就是什么九 ，OK。那再来呢，这个九过来，这个九上来，这个就是什么九 ？OK， 再来呢，这个九过来，这个就是什么九？这个差一个就是什么八 ？OK， 好，那再来呢，这个九杀下来，这个九过来，这个就是什么九？再来呢，这个九过来，这个九过来，这个九下来，这个就是什么九？哦，那九怎么样 ？Bingo 了哈。那我们知道 V1 是什么配？二八配，二八配哈。那再来这个八，这边不知道放哪里哈。这个八过来，这个八上来，这个就是什么八？来，这个八过来，这个八过来，这个就是八。好，那我们知道 VA1 是什么配哈？八七配七八哈，这个就是七 ，OK。那我们看第五宫哈，差什么三七哈，那这边有七就放什么三，这就放什么七 ，OK。那 A two 是什么配？七三配，七三配哈，那这边不知道放哪里，七三配那二多一，既然二多一表示九五配，九五配哦，那这边也不知道那。也是怎么配哈？也是什么二多一的表示四一配，四一配哈。那这边呢也不知道放哪里而已哈。那 A3 是什么？我们看一下是什么配？二九配，二九配，二九配。那既然二九配百分之六多一，既然六多一表示什么？五八配，五八配。这边没办法知道哈。来，我们看第四，第四列差五八，这边有。八就放什么五？就我们刚刚说的 A two 是什么九五配九五配哈？来哦九五哈 ，OK， 这就放什么八 ？OK， 那这个五杀下来，这个五过来，这个就是什么哦？好，那再来呢？这个六过来，好，那这个六过来，这个就是什么六？那第四宫差什么？一六这边有六，就放什么一，这就放什么六 ，OK。再来呢，这个三过来，这个就是什么三 ，OK。那我们知道 B one 是什么配哈？来，三四四三，那这边有三，这个就放什么三？那这个差一个就是什么一 ，OK。那我们看第九宫差什么？一八这边有一就放什么八，这就放什么一 ，OK。那 B 属力我们知道是什么配？三一配，三一配哈、哦，哦来，那这边就是什么？因为四六配的时候，我们来看到这个怎么推？要先赶紧说了，四六配二多一嘛，既然二多一的办法是当然三一配哈、哦。有时候我老师看得太快了，那要跟你们解释哈。那这个边不能放一，就放什么三，这就放什么一。好，那这边差一个就是什么五。那我们也可以知道是什么 A1 是什么五三配，五三配哈。那这边有五就放什么三，这就放什么五。那这边差一个就是什么一。那这边也差一个就是什么。
吧。好，谢谢大家。从网址进入右下角有个红色订阅字，按下去变色就完成订阅了。按赞打开小铃铛，随时掌握第一手资料，分享出去使更多时间题可以加老师的 LINE。读书读顺序：初级、中级、高级、图形初级、图形中级、图形高级，麻辣。